今天首先登场的是螺蛳粉大哥，在没有任何征兆的情况下，比赛已经开始了。我可以看到无数根抻面直接包向宇航员，抻面跟抻面已经阻碍了宇航员的射程。同时，我们也看到螺蛳粉大哥也受到了抻面的拉扯，无数的飞船碎片砸在他身上，他已经站不稳了。我居然看到宇航员也被牵扯其中，他们就像一个能量球一样滚在一起。瞬间，能量球爆裂开来，宇航员彻底嗝屁。我顺着抻面一点点的看过去，居然看到了宇航员的尸体，真的是太凄惨了。螺蛳粉大哥上，下一个上场的就是表哥最不看好的骷髅弓箭手，一起百倍的攻击直接打了出去，飞船也彻底的四分五裂。但谁也没想到宇航员居然失败。不过缝隙我们居然看到一只弓箭直接扎在宇航员的头上，不去管它，我们看一下灯管舞又有什么样的操作呢。好家伙，灯管舞上场之后没有任何征兆直接丢出了200倍的攻击，可是就在一瞬间飞船居然消失了。灯管舞什么时候有这种能力的呀？没有等表哥说完，灯管舞已经发出了第二次的攻击，看到这么多的小昆虫打在宇航员身上，直接把它打出了几百米开外。那没有飞船的保护，宇航员就是一块肥肉吗？而时那只块宇航员居然被再一次击败了。现在我们看到场上的是大蛋蛋，同样还是举起双手往天上开了枪，表哥还没有解说完，宇航员就嗝屁了。好家伙，今天宇航员还是零受贿。再看一下老李的精彩表现吧，百倍的散弹枪打出之后，飞船破碎的那叫一个壮观，第二枪直接带走了宇航员。我的天，下面上场这个帅气的男人就是我们的二蛋。表哥的解说中，二蛋已经很少出场，看起来还没有睡醒的二蛋直接抬手就是一枪，没想到宇航员就这样败了。二蛋的姿势也过于优雅了吧。我们村里最牛逼的甘道夫上场，看一下他今天会有一个什么样的精彩表现呢。甘道夫已经出手了，他使用悄悄的魔法，我居然把宇航员打飞了，这也太猛了吧。这回宇航员连飞船都不用坐了，直接飞回家的。见宇航员这么凄惨，表哥就派上村里的推土机呀，随便的一下攻击，飞船就已经破碎了，这攻击效果简直太爆炸了。然后我们就看到宇航员居然掉在了推土机上，你这不是找死吗？果然没有悬念，一炮轰在脸上。宇航员，经过这么多残酷的洗礼，表哥决定用丘比特上场，缓解了一下尴尬的气氛。好家伙，表哥还没有解释完，他的一记百倍的小爱心打出之后，飞船都变粉了。看来我们的宇航员这次又不能幸免于难了。现在登场的是彪哥的师傅彪师傅。好家伙，这套连招打出之后，宇航员根本没有还手之力呀。彪师傅果然不愧是师傅呀，这要打下去谁能受得了呀。下一个登场就是我们万众瞩目的黑蒜大姐。黑蒜攻击还是那样犀利，首先破坏宇宙飞船。我感觉这一期视频不应该叫做宇航员的入侵，因为他一直是受害者。黑蒜大姐的攻击还是和小孩撒尿，果然宇航员顶不住了，直接被熏死了。